接下来是几人？我们的黄爸子好不好？期待一下，就是他是他跟我介绍啊，他跟我说要跟我讲说他是一个可悲的机械系学生，但是我蛮期待他的，我们欢迎玉贤。喂，好，大家好，我是玉贤。我同时也是这个讽刺喜剧的共同创办人之一，就是非常开心。终于，我们把喜剧文化带到联社。那这个也不知道为什么，第一场open mic就是办在这个舞蹈教室。我刚刚看到还有那个同学进来，然后就进来看了一下，这是办 open mic 的地方吗？然后回去又出去绕一下。然后最后又绕回这边，我想他心里应该可能在想说，这里是国中生的地方，怎么这应该不是公教吧？公教的设计才会这样子啊，就是我会找不到教室。可以聊天吗？其实我今天的后半段段子本来都是围绕在我开始就是讲一下我机械系的生活。所以刚才介绍我是那个可悲机械系学生，但我看到你是哲学系，我都不好意思说我的段子。那你知道，就是为什么是可悲机械系学生？就你去看地发就好了，就算你不了解机械没关系。每个说机械到底的位置，底下一定就是说赶快逃，赶快逃，赶快逃。那唯一那一个跟你说机械还可以读的，基本上上面就是挂什么麻省理工学院的。或者什么 Stanford 这种，就是完全没得读。但我觉得机械也不是不好，就是台湾的电子产业太强，就是你读电机、读资工的，就是那个基本上就是你比较多，然后就比较可怜一点。但是也不是说机械完全不好。你知道机械有个名称吗？有没有人知道？工业之母。有听过吗？那你看，通常会叫工业之母，就是它其实一定对工业就是有一定的贡献。然后通常你要给它这样子的一个名称，它慢慢开始走下坡。所以你听到什么之父之母的，你一定要小心。就像我们中正什么史的之父啊，真的，你去打，你去上网找那个冯先生，对不对？直接 Google。每篇文章尊称他都是打齿轮之父，那之后我们自己中正的会说他叫他齿轮王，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感觉好像我们中正是什么封建社会一样，就是我们用凤梨田包围着自己，这是我们的城墙，没有人会踏进来。那其实还有是，就是为什么读机械系很糟？其实我跟那个调皮贝尔，还有一些，你们知道调皮贝尔？没有人知道，对，刚跟乔比贝尔，然后还有2位通讯系的那个同学一起去参加通讯大赛，然后这当中呢，其实还有人问我说，为什么你都要找那个通讯系的学生跟去比赛？我说第一就是那个通讯大赛，所以我当然知道通风的。那第二是我自己也看不起机械系的学生。然后我们很幸运啊，就是有获奖。然后我们那天就到南港展览馆那边，就是主办单位就说你要那边摆个摊位，然后介绍东西。那当天就来了非常多的这个赞助商，那就有其中一间上市公司，就是过来跟我们聊聊天这样。那就跟他自我介绍，然后调皮别人说，你好，我是那个通讯系大三，然后什么谁这样子。他说通讯系哦，然后另外一个人说，你好，我也是通讯系。然后到我的时候，你好，我叫李玉贤，我是机械系的。然后我就，他想说通讯大赛，我有混一个机械系的，这个是在躺分的吗？就是他虽然没有讲出来，但他那个疑惑的表情，就有点像我大一的时候去公教会找不到教室一样。那接着我们当然就是会聊天嘛，然后就是我发现那个主管就是都在跟他们调皮贝尔还有其他一些讲话，我也没办法插话，因为他们都是聊一些比较偏向于通讯专业的东西。然后我看他也不太想理我，所以我就觉得其实我就蛮委屈的。
我就站在旁边跟2个 HR 姐姐聊天。这是真的哦，而且我跟你讲，在那个场合，刚刚有讲单身的段子，你在那个场合一定要得到女生的联络方式，就专挑那种公司来的，但是你不能要赖，要赖就太奇怪了。你跟他要什么？第一个就跟他拿名片，通常拿名片他都会给你，上面就有电话啊，可能还有住址，对不对？当然如果没有名片怎么办？你跟他要LinkedIn，找LinkedIn嘛，就是一个比较偏向，有点像履历的东西啊。当然也有人把它当交友软件啊，我知道。因为我看一些外国的人，他们在上面讲的笑话，就是不要把LinkedIn当交友软件，然后遇过很多，然后我自己是还没遇到，有点可惜。好，谢谢大家，我是日选，谢谢。